他从那边过来，第一把过来，他转过去了，后来第二把过来没刹住，你看撞的，车子这里直接飞到那边，直接这边都飞过去了。那个车吓死了。他们开过来一同打过他的飞过来，过来了，就这家伙了。下水了，有一个觉得很危险，就自己跑上岸去了，然后还有一个是，别人用那个竹竿啊什么的把他拽上来的。贵州人的形象就是一匹流氓的形象，知道吗？你看我们所有外地的游客都觉得你们贵州人是一群穷山恶水出刁民的人，知道吗？我希望你把出你诚恳的态度给贵州人民道个歉。我没有骂贵州人民，我当时是气急了，因为我是在听到了说我们驾驶员是飞车，然后我的情绪也是非常的激动，因为我们的驾驶员是所有的证件都是齐全的。不要录啊，跟我讲原因。你是对，你跟我讲说你都是有理由的，是不是？我退下，道歉，退下，我来原做师傅的，退下，道歉，来。现在让他诚恳道个歉啊，好不好？所以说你出门说话还是记点口啊，对不起。因为现在大家是关心这个事情，这边呢，我们公安部门也是在做一个进一步的核实情况。哎呦妈哟，天哪！这现场都是知情人。啊？弄啊！
肚子有。看到上去，我们上去就这边。